啊，那我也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耶！如果我不聪明，你们还会爱我吗？爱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 Max 的 CT1， 谢谢你们来看我们的公演，谢谢。耶！就说张玉文吧，他刚刚还好意思说陈琳，就是，首先他有一条秘密花园的裤子，就是白的，然后黑的边，然后往里面涂颜色的那种，然后还有一个苏格兰的那个裙子，然后还有一个特别像泰国校服，然后也特别像骑着三轮送水的那种穿的那种上衣，然后。嗯，我觉得听你的形容，我们完全想不出来是什么样的，就是送水阿姨的感觉是吗？他买，他有时候买东西特别失败，就是，哎，就有一次，是谁？陈琳的生日公演，我们要买网球，要买那个网球裙，然后我们两个就买了白色的，然后我们两个穿上。穿上之后照了镜子，然后看到微博上，然后那个林楠前辈，然后发了网球裙，然后他就问我说，为什么我们穿网球裙跟前辈穿网球裙那么不一样？就是前辈穿像那个跟那个卖家秀差不多，然后我们穿就像买家秀一样，然后我们两个就再也不穿网球裙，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Yeah!